卷尘杀气。二月四日，风云五帝音乐剧在香港屯门中央广场举行开年礼，一众演员郑嘉颖、谢天华、郑丹瑞、李良伟、吴林及严艺格等出席，现场吸引众多粉丝及途人驻足观看，各演员在台上均献唱了自己的歌曲，而胡林将一首风云主题曲演绎得淋漓尽致，他那深情委婉的表演及流水般的声线让在场观众听得如痴如醉。天华和嘉颖近年事业重心都放在演戏方面，虽然唱歌难不倒他们，但由于制作人的要求非常高，所以也不敢掉以轻心。这次的音乐剧的歌曲都是跟平常我们唱的流行的歌不一样的，如果刚刚你听过几首歌，我们现场唱的几首歌都是挺特别的歌曲，所以在录的时候，在练习的时候是有一点难度的。吕良伟并非歌手出身，原定在剧中只需要唱四首歌，但后来增至七首，可是他迎难而上，苦练唱功，希望在音乐剧中为大家展现一个全新的吕良伟。经过专业老师的训练，我变成一个对唱歌特别有兴趣。我希望我在这个音乐剧里边啊，呈现给大家是个全新的一个吕良伟。